Topik 11. Hai Kuo Tian Kong. I. Shi. Lang Hua Shi Hai Yang Xie De. Fan Guan De. Ying She De. Shi. Shen Lin Shi Da Di Xie De. Huan Nao De. Lü She De. Shi.星星是月亮写在夜空闪闪发光的诗。鲜花是太阳写在大地色彩迷人的诗。清晨、黄昏、山林、湖泊、落雨、飘雪，都是百读不厌的诗。读着读着，感觉自己也会成为小小的诗人。二，雾。雾是个顽皮的孩子。有一天，雾飞到空中，说道：“我要把天空连同太阳一起藏起来。”结果，四周变暗了。无论是天空还是天空中的太阳都看不见了。现在我要把河岸藏起来。雾把河岸藏了起来，同时把城市藏了起来。房屋、街道、树木、行人、小黑猫。雾把一切都藏起来，什么也看不见了。看来再也没有可藏的了。我要把自己藏起来，雾把自己藏了起来。这样一来，天空连同太阳，河岸连同城市，街道连同房屋，都露出来了。行人在路上走着，小黑猫也出现了。它摇着黑尾巴，欢快地走着。雾呢？不知消失到哪里去了，它躲了起来。